男厕所。哇！不好意思，我才想起来我家还有个病重的老母没有吃饭，我先走了。公子，哇，白娘子，小青姐姐呀，你是嫦娥，小兔兔。敢问姐姐是？呀，孟姜女哭长城。那长城呢？你们这里也流行玩 cosplay 啊？公子啊，你的重病的老母呢？哎呀，就让她病着吧。滚！哎，走！喝酒啊！来喝，来，好酒量啊！喝！小兔兔喝一杯啊！小兔子是不喝酒的，但是人家想喝嘛。哎，我喜欢自己掌握主动权。厕所在哪？厕所在哪？公子，厕所在那儿呢。小兔子乖，来，慢走啊，慢走。男厕所。兄弟，你继续啊 ！I'm sorry, very sorry。哇，宝贝儿，太爽了！娘娘，您这几天为什么总爱称呼我为宝贝儿啊？宝贝儿呢，就是对自己喜爱的人的昵称，证明你是我在这后宫中最贴心的人。娘娘，你这样说，奴婢好感动啊！你这么漂亮，我不喜欢你，喜欢谁啊？圣宁宫李公公求见。李公公，请。太子妃娘娘，太后在延春殿设宴，为太子接风洗尘呢。太后特地让奴才过来，请娘娘过去呢。为太子接风洗尘。齐胜回来了。嗯。这身衣服真好看。那当然。
然了，这里的肤色我烧了好久的，太子肯定喜欢。哇！我现在终于知道什么叫做乱花渐欲迷人眼了。不错，真是不错呀！可不是嘛，娘娘，他们呀，有的从3个月之前就开始减肥，还有的呢，天天吃木瓜炖猪脚，就指望太子爷在人群中多看他们一眼。黄兰元，胸太大，雷巴大的大屁股，王祖贤的大长腿，盖好哟。这个也不错呀。好可爱哦！娘娘，齐生怎么能把这种货色也留在身边？简直是重口味！娘娘，你这怎么了？以前没见您跟他们这么亲密啊！您忘了，上次您还命人责罚王昭旭20大板呢，他到现在都记恨您呢。啊，有这回事儿？哎呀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几十年后，还不是一起去跳广场舞？好久了，再等一会软妹子，好吧。太子驾到！太子来了。好帅呀！太帅了，太子。齐胜他竟然对我张开双臂，他这是几个意思？难道啊，求拥抱？这么多人，不抱他，不给面子。抱一下。辛苦了，兄弟。他怎么可以这样啊？娘娘，我穿的这么美，都还没更衣。太子。如此就等不及了。娘娘，太子，你怎么不早告诉我他要更衣啊？奴婢刚准备说，您就抱上去了。